新婚之夜，夫妻二人情意绵绵的玩游戏，丝毫不顾暧昧的声音传遍房间。隔壁的前夫哥却听得辗转难眠，听着前妻熟悉的娇喘，前夫马文听得怒火中烧，却无法发作，实在忍无可忍，只好跑到厨房剁起葱花，企图用切菜的声音来反击二人。果不其然，这样的举动打断了前妻的好事。什么意思？面对前妻的质问，马文只好以肚子饿为借口想搪塞过去。即使他竭力表现得毫不在意，可内心深处还是见不得前妻与他人亲热。这样的闹剧三天两头发生，因此各种复杂情绪的积累下，马文竟趁着前妻洗澡时，假装不经意地闯了进去。两人四目相对，一阵尴尬又暧昧的情绪瞬间涌了上来。马文试探着一把拥上前妻，见对方没有抵抗，他顺势想要进行下一步。两人的情感也到了控制不了的地步。马文非常享受这件事情的发生，因为对于前不久的离婚，他从始至终都没有同意过。两人结婚10年，感情一直不错，甚至还有一个聪明懂事的儿子小虎。可这平淡到一眼看不到头的日子，让妻子杨欣十分厌倦，竟直接向马文提出了离婚，甚至为了尽快解脱，还逼着马文尽快办理离婚手续。尽管无法接受的马文以死相逼，杨欣的态度却十分决绝。无所谓，不管你跳还是不跳，婚我一定要结，离异也是要搬进来的。我跳下去，不正成全了你们俩吗？没门儿！滚！看到妻子转身离去，马文瞬间慌了神，竟一不小心踩空摔了下去。幸好问题不大，被及时抢救，只是胳膊和腿上打了石膏。即使马文以死相逼，依旧没有阻挡杨欣再婚的脚步。杨欣笃定马文肯定是忘不了自己，被偏爱的人永远有恃无恐。我不会说话，我就祝你们俩和和美美，别像我们俩一样，没事就吵，吵完就离。用不着你操心，把自己管好吧，别再想不开。那是意外掉下来的。杨欣根本不在意马文的絮叨，转头就陷入了与新丈夫的热舞中。更加过分的是，杨欣婚后非但没有搬走，还带着新丈夫李毅搬进来，3人同住。可这一系列操作让马文心里非常难受，但为了孩子也只能硬着头皮接受。本来就狭小的房子，现在变得更加拥挤。新婚小两口想发生点什么，马文都能听得一清二楚。因此只要是他们夫妻二人在家，马文就时不时会搞点小动作来打搅两人的兴致，并且只要一看到李毅时常不回家，就会阴阳怪气杨欣。你们家李毅呢？才几天就不回家了。杨欣实在不愿搭理前夫，只能装作听不见。可马文就是见不得两人亲密，还会时不时以男主人的姿态告诫李毅：这毛巾能不能叠好了再挂呀？过去你们家大，怎么挂都成。现在这屋子小，住着2家人，你能不能入乡随俗？由于愧疚的心理，李毅对马文什么要求都坦然接受。可马文似乎吃准了李毅好欺负，此后什么事情都要插一脚，就连他们二人每次亲密，马文都会及时闯入。被打断的二人也没了兴致，这样下去也不是办法。于是他们搞了一桌子好菜，想说服马文搬进李毅分下的单人宿舍去住，因为他和李毅跟儿子过去的话，根本就住不开。无疑这样的消息一说出口，马文当场就炸了。你们说什么？这是我的家，李毅，这是你的主意吧？以后你能不能别那么不要脸？强烈的反抗态度让李毅铩羽而归，可他并没有因此死心，而是跑到婚介中心，背着马文帮他相亲，甚至不惜花高价给他办理了超级 VIP。唯一的要求就是女方要有房子，这样马文就能尽快搬出去了。当李毅帮他找到合适的伴侣后，马文竟一点都不领情，还扬言自己就是死也不离开这里。李毅不仅厚脸皮的喧宾夺主，还买了一瓶茅台来讨好马文。酒过3巡，两人喝的都有点多，于是开始翻起了旧账。马文，自打我进了这个门，你都在挤兑我，你他妈一天到晚你都在挤兑我，我还嘴了。是我住在你这儿，我没法还嘴，我该受你的气。怎么着？你不服气？你他妈抢了我老婆还有理了？来，再打一架试试。马文，你给我听清楚，杨欣现在是我老婆。马文似乎被这句话刺激到了，渐渐松下口来，决定去相亲。他白天经营着半死不活的照相馆，晚上跟各种女人相亲，不是不合适，就是对方嫌弃马文没钱没房子。我天天这儿跟你拉皮条，我吃错药了，我图什么呀我？谁让你抢了我老婆还赖在家里？你就得帮我找一个陪我。李毅为了让马文尽快搬出去，整个人都魔障了。就在事情陷入僵局之时，李毅的姐姐突然来家里做客，看到李毅单身的姐姐，李毅突然就有了想法，当即便偷摸带着马文去姐姐家帮忙安装监控。李晴当即看出弟弟的小心思，直接开诚布公的跟马文摊牌：你和我不会有结果的。我知道，因为我已经不相信男人，更不相信婚姻了。你说的我相信，我也不相信婚姻，更不相信你。马文有自知之明，毕竟李晴是个长得漂亮又有钱的女富婆，虽然年纪大点，但是论财富论相貌，她哪儿都配不上对方。
可他不知道的是，李晴自从第一次见马文后，就对他留下了深刻的印象。他觉得马文不是一个贪图钱财的男人，所以在此后只要一遇到事情，就下意识的给马文打电话帮忙。刚开始马文只是为了气一下杨欣，可一来二去，两人感情逐渐升温，只要不见面就煲电话粥，比小年轻谈恋爱都热乎，并且每次马文都刻意在客厅里打情骂俏，甚至整个人都变得容光焕发起来，就连杨欣都十分吃醋。马文帅，哭泣。3日不见，刮目相看，花花公子。这得感谢你们俩啊！你说跟女人打交道这事儿有什么难？我以前就是懒得学。马文渐渐也有了搬出去的想法，二人经过几个月的磨合与相处后，竟然出奇的合拍。他们边喝酒边聊天，情绪上头之际还直接拥抱在一起，过着成年人的简单一夜。杨欣看着马文接连几天都夜不归宿，心里似乎缺了一块，对李毅也变得不耐烦起来。而马文丝毫没有察觉，跟李琴的电话内容也越来越露骨。杨欣听着心里非常不是滋味，甚至有一天还专门挤兑了马文几句。马文，你变坏了。还不够，我还得继续努力。不用了，已经很坏了。感受到前妻的变化，马文并未当回事。然而这天晚上回家时，马文却看到刚洗完澡穿着浴袍的杨欣静静地待在洗手间内，拥挤的卫生间，两人一个眼神便明白了对方的意思。下一秒两人都没把持住，发生了不可挽回的事情。二人静静地躺在沙发上，杨欣懊悔着刚才事情的发生，可马文却一点都不后悔，因为他对杨欣还有情感在。然而偏偏就在这时，李晴却突然要求马文搬来跟自己住，还说起了结婚的事情。马文瞬间被这个消息吓傻，一边是难忘的旧爱前妻，一边是各个方面条件都不错的新欢李晴。一时间马文这个被抛弃的男人竟摇身一变成了香饽饽。三个人之间的纠缠关系让马文实在觉得疲惫不堪，最终决定当着三个人的面说清楚。牌桌上李晴暗戳戳的冷嘲热讽：李毅，你猪脑子呀！人家想要什么，想什么，你都不知道。我看你也不想知道，你就知道点炮，把我也给搭进来。李毅无辜躺枪，一脸懵，几人不欢而散。第二天，杨欣决定摊牌，他坦白承认自己对马文还有感情。你们原本是夫妻，真有事儿我也不会太吃醋，但是你们太无耻了。杨欣理直气壮地表示自己虽然过分，但是至少不虚伪，而且马文能为他跳楼，比任何语言都有说服力。原本他们是想要私了，见他们没有要分开的意思，李晴直接闹到了李毅那里。李毅这顶绿帽算是压不住了。我以前劝你别离，别离，别离，你非得离，你离了又逼着我离，我离了你非要马上结，结了这一切没安顿好，你又开始新花样了。我知道伤害了你，以前你折腾马文，现在折腾我，好好日子你放着不过，你这不是作吗你？杨欣深知自己做的事大逆不道，但他表明自己做事只能跟着心走，声称心里还装着马文。李毅厌恶杨欣这种极度自私的女人，二话不说就彻底断了这段关系，然后将马文叫到楼下对打，直到打的男人鼻青脸肿，他这才消了气。最终杨欣还是与马文走到一起，而李毅也与杨欣签了离婚协议书。像杨欣这样由着性子来，把道德和责任踩在脚下的女性，反复而不自知，终究伤害了身边所有的人。